因为我们的生活常会这样，会累积一些暂时不会用到的东西，或者说已经不会再用到的东西，那我们会整理。那其实有时候在这个清理当中，有一些会很真实的，会触动一些，其实就是感情或某种画面，哦，某种记录，好像会回来。那个经验留下来的，有照片，恐怕都只是一个层面或片段、片面。那物体也可能是一个片面，而且它是真实的。至于说要导出那个感情或那个记忆，那个曾经拥有过的生活关系或经验啊，那个是会有困难的。戏的这个训练啊，有一些就是有一些技术再现啊，比较写实的方式。那另外还有一些就是对这些视觉语言景框内的一些形式空间，还是有老师会启发。所以在那个时候，就是说很多比较平面一些风景或那个照片或图片转化，对那些构图空间，甚至是画法，就比较有兴趣。版画跟摄影影像，有某种，它都是一个机械观看或再现的一个机制，印刷机转印成一个痕迹或图像。那我认为的艺术是跟生活跟大的时代社会，它不可分。那当然去在那边也会去辩证或者说去理解这个我们自己存在的这个地方的一个本质是什么。其实非常政治性。到那边大概都是印证了台湾应该会有发展，所以我就很断然的不会多停留。那我的在志是，最近这个集成大部分都是把就做摄影、拍照、记录然后再去做复制影像的输出，再回归到那个作品的这个画面上去。那所以变成说，作品上面会有一些发展的一些记录或过程。那作品里面的那种时间性好像也有一个他自己的一个历程的一些资讯一些档案在里面。那随着一直发现当中，也许它会有新的机缘产生。当这个是跟时代这跟多元数位化的时代可能有点影响。求学的这个阶段其实它当然就是，其实是很短暂。那真正的一个艺术的历程，其实是在延续的，一直到现在。但是真的漫长的这个在这个生活或者说艺术界观看，这个才是重点。也没有一定叫做作品叫做完成也许它就是随着我有限的生命，这个在有想法，那
也行有余力，我就会在那边做一些呈现，或者说继续的跟动。希望类似这样的观众，他也会比较去分析，或者说去细致的回归一个人的价值。那我们当然是必然会接触，或者说利用，或追求，或者一些欲望，追求这些物质性，但是最后那个感性的这个部分，可能都是在讲那个不可见的那个价值。